啊，我们不管什么节庆，我们大概能够做的去做。然后现在发下去，这个看一下哈、哦，一个是11月啊17号，我现在手头上拿的黄色的这一张会传下去，那是我们下个礼拜天我们要跟大家做互动，做资源回收，鼓励大家把回收这些瓶罐呐、啊，还有废的 CD 电池啦、啊。带到我们这边来，另外是带大家在中顺街跟新爱路口，我们刚做了一个月坡堤，我们要让大家认识一下。往后在新爱路7段跟我们中顺街这边一样，都可以从新爱路底的月坡堤可以爬过去我们的河堤哈、哦，到景美溪的河岸去做运动散步，咱都免个。哎，惊有一段路，这个背到落，它落落去，这个背到起来，走迄个桥头呀，过那个我们的景美溪河堤那边去运动了哈。也趁这个机会跟让大家认识一下，目前它人行道在拓宽，好啊，这个是100米，我们谢谢赖世宝委员跟勤力防疫员帮我们争取，哈，这个还是要谢谢人家。只要敢咱张文礼到啥岗哎，我们一定都会让大家知道。也让他们有机会让大家认识他、哦、那第二个，所以这是17号，我们欢迎大家，不管你现场报名或是打电话来，但是一定要在15号以前到你办公室来拿兑换券，因为我们要准备餐点，所以无法在现场报名、哦、回家就请大家帮我宣传一下。另外一个这一张就是我们张文礼一年一度的大型的音乐会，大型的音乐会，还有另外两张我忘记带来哈。这个是11月30号，礼拜六7点入场，7点半开始。这是一个非常正式的团体，他其实是在我们张文礼做练习哦，在我们这边借场地。那也就是因为借场地，大家互相照顾，否则他们其实都到音乐厅去租借场地是要售票的。一样就是正式的音乐会，我已经办到今年算是第3年了，因为他回馈我们这里。对他的照顾，因为他这样的乐团背着外人，他的乐器没地方放，所以还好张文礼一刚开始，反正那个活动中心也很不怎么样，所以也没有人去管那个活动中心，所以他觉得只有这里没有赶他们，因为乐器占的位置太多，然后这个地方因为市场热闹，他不跟人家差，所以还有人接受他，所以他就觉得留在这里，然后这样回馈。那这一个是11月30号，我们第3年，第一年办是下雨啊，但是头一次办，没有人想象得到说，哎，啊，烈瓦东不就是跳蚤市场热闹热闹，啊，都吃吃米粉啊，啊，吃吃汤安尼，哎，怎么有这种音乐会？但是那一天还是不少人。到了第二年，去年请区公所做协助做指导，我们也又扩大去邀请，哎，人又更多，希望今年大家珍惜。我们不要再花了几百块、上千块去听音乐会，我们家自己就有这么大的团体了哈。因为大家拢家己的团体走去外口讲介绍，结果自己的团体在家里的人都不知道。告诉大家，我在这边刚开始住20几年，住20几年，我们家和声遐尔有名哈。还有其他台北人甲我讲，哎呀，你住文山区呢？啊，遐有一间咧做什么绿豆花，什么做好食。我说啊，迪朵啊，中顺街，哎，他不就我家旁边啊？这个大姐我认识那么久，我怎么不知道？原来他家这真的是都传到国外去哈，丁干我名，现在哎干我出名，我才知道哦，原来迪兰到隔壁啊，这么棒的人我们都不知道哈、哦。所以这个团体我们推荐给大家，请大家一定要介绍一下，欢迎所有的朋友一起来听好、哦、这样的演唱会。那因为当天的女孩子有福了哈、哦，我们有准备一个很好的小礼物。有一份很棒的面膜，那个是真的很棒，所以当天有来的女孩子女士们，我们就会送她，但是份数有限，我们照入场的次序给，不然到时候真的、需求不够就真的请包含，好不好？好，谢谢大家。要介绍的是12月2号到12月15号，我们有一个美丽的脑的、展览、就是我们脑的美丽境界展览，其实它是一个脑的模型，由台大的医师
现在目前台大的医师跟台大的教授，他们组织一个叫做台湾健康精进会，那他们要做脑的模型展览，平日是给其他周边学校的孩子做互动教学，到假日我们会开放给大家参观，给我们一般的里民跟市民参观。我们是他其实全省有在巡回，他是看到我们去年的音乐会，上网看到我们的音乐会，觉得这样的场地他们蛮适合的，因为他们在十二月十四要办一个音乐嘉年华，探讨为什么会有忧郁症跟为什么会有失忆，这样先从模型脑的认识来去了解心理的问题。我们虽然有硬体建设，还是要有这些软性的一些元素来加进来，让我们张文理更好，所以趁这样的机会才能够让大家认识。那其他一些，我想大家在我们自己的大街小巷大概有看到张文理有没有哪些地方我们已经有在做的，那你们有看到也鼓励一下，如果有些地方是我们遗漏掉的，你们看到的也可以提醒我们，就不要客气，这样才会进步。